大家好，我是娟子。小磊现在已经把冰箱拉到家了，俺俩现在去逛一下超市。到站。买点虾皮儿，给小丸子吃，可以补钙。虾皮儿补钙是吧？点有烧焦鸡翅吧。这个是啥肉啊？这个是宫保鸡丁。哦。你不想吃牛排了？啊？这不底下有牛排。这是牛排吗？这不是生的，这煎好了吗？生嘞，腌制嘞。回家再煎一遍就行了，是吧？我再要一个吧。要一个呀？你吃不？忘了你了。要2个吧？小丸子吃不？小丸子他吃不了一个。要仨？要2个吧？仨吧。他不能吃多了，小丸子他吃点。回家冻起来有冰柜了。你不知道好吃不好吃的。那仨吧。牛排啊，好吃的要3个吧。自私的女人，光顾着自己了，然后给忘了。买个这个奶吧。行。要哪个味儿的？一整卷一个口罩呗。待会儿。这鞋吧，这说的太凉了，小磊挖吧。鞋棒。这个一张皮了，把这几个都有。我以为抓的塌了，你看这是哪样的？来拿2个火腿儿。这个。行了吧？麻烦。拿个鱼豆腐。还有蟹排。2碗。就要这么多吧。行。看吃啥零食？买点零食。买一瓶可乐，做可乐鸡翅。小丸子能吃不？我也不知道，回头去查查。买了满满一大筐。买会员卡。这啥呀？袋子有拿袋子吗？不用拿袋子，有啥袋子呀？直接放车上就行了。拿过去了啊？拿过去了。拿袋子吧。这样。少不了了就是这样。到这儿是那个。你在这个吃。在里边吃。
找我吧。不是出去呢。这边说对，吃饭呗，上午问的。这边有不养卡了。走吧，回家。两个玩意儿。